有了它，以后再也不怕轮胎半路没气了。这是一个大功率便携式打气泵，带有气压表，打气非常精准，无需接线，无需插电，一键开机就能打气，而且打气非常快，0到10个压一下子就能打满了。没电了，手机充电器就能充电，家里的电动车、摩托车、三轮车、大货车、小轿车都能用。家里车里备上一个很有用，最主要是价格还非常便宜。一键就能给爱车充满气的无线充气泵，几分钟就能搞定，比手动的好用太多了。自带检测胎压表，胎压多少一眼看清。电动车、自行车都能充，加速加厚的气管韧性超强，气嘴都是合金的，扎实又抗造。充满还能自动停，做工质感还特别好。充一次电续航超久，平时放在车里，出门都不用担心轮胎没气了。你也想要这样几分钟充满一只它的电动充气泵吗？不是我说，用起来是真的简单。不光是汽车、电动车、自行车、篮球等也是完全不在话下。就这样架在轮胎上，打开电源，胎压实时监测，安全性更强。小巧体积不占地，无论长途旅行还是日常生活，有了它都能防止不时之需。别再犹豫了，赶紧入手吧！这个智能高压双杠充气泵，不管你是充这个汽车轮胎，还是摩托车、自行车轮胎，甚至是这个篮球、足球、游泳圈都是能充。把这个备在车上，如果咱们自驾出去，半路这个轮胎瘪了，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啊，还耽误事儿。这款充电棒呢，就能派上这个大用场。它这个里面呢是一个双涡轮的电机，气量大得很。这个泵呢，汽车轮胎从瘪到满了几分钟就能搞定，出门不用等。而且它这个还用了这个低频降噪的技术，充气的时候声音很小，还有 IR 控温芯片和涡风散热，连续工作呢也是不烫手的，夏天用也是非常安全的啊。你看它这个大表盘，胎压多少是一目了然的啊，不用担心充多了会爆胎，充少了费油不安全。胎压稳嘛，咱开车才稳嘛。它这个呢是内置高容量的锂电池的啊，接口呢还能快充，兼容各种 USB 设备，甚至是车载充电都能用的，不用插线。后备箱呀、扶手箱一塞，小巧而且还不占地方。外壳呢是高强度 ABS 防摔耐磨，气嘴是合金的啊，气管而且是加粗防爆的，高韧性，密封呢不漏气。不管是这个汽车、摩托车还是自行车轮胎、篮球、足球、泳圈呢，都是能充的，真的是一机多用了。而且呢，这个价格呢也是不贵的，咱们车里面或者是家里面备上一个，有备无患嘛。清仓捡漏了哈，23块8毛钱起，你们随要随拿走，总共100来单，还是在清点仓库的时候一个角落里面发现的。你们像咱家里面有电动车、三轮车、摩托车、小汽车，或者是 SUV 越野车的哈，它这个通通都是可以去用的。用的时候哈，你就把这个给它按下去，然后再把这个开关给它打开哈，它就可以充气了。这用完之后哈，你再按一下开关，它就停了。因为它这个里面呢是自带 AI 芯片的，所以1秒就可以充气哈，整个使用起来就特别的方便。关键是它这个哈，咱不管咋用，它都不会发热发烫的，因为它这个里面呢是给咱做了一个纯铜的电机，而且你看一下它这个散热孔，给咱做的也是这种加大加宽的，一整个使用起来真的就非常的放心。而且呢，它这每一个上面都给咱带了一个胎压检测表。这胎压有多少哈，咱们都能够看得一目了然。而且它这个管子呢，给咱做的也是这种加厚 PVC 的一个管，外面呢是给咱做了一个这种尼龙材质的。你像这种材质的哈，它冬天抗冻，夏天呢它抗晒，一整个用起来真的就特别的方便，一年四季都能用。今天下单哈，人家商家呢把充电线都给咱准备好了，它这个充电口呢是在这个位置，咱充上一次电哈，都够我们用上大半年了。你像咱家里面有电动车或者是小轿车的哈，你就把它放到坐垫下，这每次咱开车开到半道时，如果车胎没气儿了，你就把它拿出来哈，真的是小东西能解决大问题。如果说咱叫救援的话，你这叫上一次啊，都得花个810，真的是太不划算了。主要是它这个真的就非常的实用哈，咱买回去之后，你不光是可以给车子充气儿，你像咱家里面小朋友的那个充气床呀、游泳圈呀、足球、篮球啥的哈，它这个都是可以去用的。关键还是它今天这个价格也非常的便宜，才20来块钱就给咱包邮到家了，并且呢还给咱带好了运费险。这收到货之后哈，你就给它试用一下，喜欢满意呢你就留下用，不喜欢不满意啊，直接给它退回去。清仓捡漏了啊，20来块钱，你们谁要谁拿走，总共100单。像咱们家里面有电动车、三轮车、摩托车、小汽车啊，或者是 SUV 越野车的，它这个都是可以去用的，因为它这里面啊是自带芯片的，所以使用起来就特别的方便。你看啊，它用的时候啊，你就把这个给它按下去，然后呢再把它打开啊，就可以充气了。这用完之后啊，再按一下这个就开关啊，它就停了。因为它这里面啊给咱们做的是一个纯铜的电机，而且你看一下它这个散热孔，所以用起来是不会发热发烫的，也给咱们做的是这种加大加宽的，一整个使用起来真的就是非常的放心。而且呢，它这每个上面啊都给咱们带了一个胎压检测表，